我在15岁加入台北青年管乐团，那个时候跟着老师一起上山下海，住在老师家，吃老师煮的牛肉面，到现在还是念念不忘。有幸可以加入这个乐团，得到我老师对我们的照顾，从小一路照顾到现在，他给了我们很多机会，也让我们在这里成长。今年是台北青年管乐团40周年，很少能够有民间的乐团可以像台北青管这样独立经营，维持了40年，真的相当不容易。侯老师，你辛苦了，祝台北青管在下一个40年团运昌隆。